大家好，如果你家里种的辣椒多的吃不完，就把它腌制起来。今天为大家分享一款我家用了很多年腌辣椒的方法，配方精确到1克，腌好的辣椒香辣脆爽，用来炒菜、拌面、加馒头，真的是太下饭了。方法简单，一圈三连，求个关注。今天到小菜园里摘了2斤新鲜的小辣椒，首先第一步，先把摘回来的辣椒用剪刀把辣椒的把剪掉。这样我们在洗的时候，里面就不会进生水，腌制的辣椒它容易保存。一旦发现被虫子吃过的辣椒，就把它剪出来不要。剪好之后放到一个大点的盆中，再倒入足够的长江水，下手随便淘洗几下，洗掉表面的灰尘和杂质。洗了一遍捞出来，再用清水冲洗一遍。洗好之后放到箩筐中，再放入几块洗干净的仔姜，也就是今年的鲜姜。把它端到外面晒干表面的水分，接下来利用晾辣椒的时间，咱们锅中倒入500克长江水，放入掰碎的香叶和八角，一小把花椒，放入2块冰糖，这样腌出的辣椒味道好，口感脆爽。家里有米醋的，再放入2勺米醋或者是香醋都可以，烧开煮2分钟，把大料的香味煮出来。熬好之后，把这个料汁倒在一个无油的容器中，用漏勺把大料过滤出来，再往里面倒入70克食用盐，别的什么调料都不用放，用勺子把食盐搅化开，把这个熬好的料汁放一旁晾凉。这时候辣椒表面的水分已经全部晾干，找一个干净消过毒的玻璃坛子把辣椒装到里面，大姜也直接放进来，再放入一把大蒜子，把晾凉的汤汁放进来。这里需要注意的是，汤汁一定要晾凉，这样泡出来的辣椒吃一个冬天都不会坏。接下来这一步也非常的重要，往里面倒入一瓶过期的啤酒，放入啤酒使腌出来的辣椒入味快，口感更爽脆，还容易保存。倒进来刚好没过食材，上面盖上密封盖，把它端到阴凉通风处或者是冰箱保鲜层进行保存。每年这个季节，我家里种的辣椒多的吃不完，就会按照这个方法多腌制一些。腌制半个月就可以吃，如果不着急吃的话，腌的时间越长越入味。吃的时候用无油的筷子把它捞出来，把辣椒切碎，放点香油，美味继承。可以用来炒菜、拌米饭、加馒头，真的是太下饭了。喜欢的朋友你也按照这种方法腌制起来。今天为大家分享腌制辣椒的方法就到这里，我每天为大家分享一道不一样的美食，喜欢这个简单腌制的方法，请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。非常感谢家人的观看与支持，咱们下个视频再见。